感谢感谢咱的咱的这个那注意哈，啊，搁咱的平交，还有咱的社区员伫遮，啊，在座姐姐，咱海关的乡亲士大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，今日实在是足欢喜哦，有这机会呢，来甲咱在乡亲，啊，咱姐姐，咱在遐姐呢，做伙伫遮，哦，啊，咱啊做伙，当然伫台下顶。我讲，啊有机会，啊大家呢，啊会当提起嘛呢，来做一个交流哦。其实我伫台湾吼，就差不多连续感冒有够久啊啦，啊来到美国遮，我阿叔拢一直扫哦，所以足歹势哦，虽然足歹势，今日甲咱平交呢，啊走去遐有一间网络电视吼，来做伫遐报道，差不多一下讲，台湾五都选举了后。啊，到底呢？台湾的政治发展会安怎？哦，是不是？啊，我才拄啊看一条吼，来下一页看一下。啊，今仔有早阵跑跑的吼，啊，你看这款，这个人看的，虽然欢喜欢喜啊，笑甲嘛，骨嘴骨嘴啊吼。哦、可以再往下一下啊、哦，再往下，大家注意点看吼、哦。这五都的市长甲市处的时阵，这真闹亏啊。五都市长的选举。要选举以前哦，大家咧预测台湾的媒体，海内外大家咧预测哦，4-1哦，想就4-1哦。甚至呢，国民党迄个李敖大师讲无5-0，民进党什么遐无信心，卖5-0，这大家可以记的吼、哦。但是咧算出来了，真可惜，平盘，低空掠过，3-2。啊，但是你注意去啊，看一个得票率。哦，迄变化都足大个变化哦。即个五都的一个选举，你看国民党个得票，你若甲伊顶一次2008年总统个一个选举做比较，2008年你若用五都个票去甲算，国民党迄阵是57.1%吼，57%几。啊，即次呢，国民党剩44%几。我、哦、这来回很吓人哦。你甲看民主进步党、民进党这汉子啊党，顶一次2008年是42%，啊，这次我都提选举已经到49%。哦，所以就是讲，虽然讲还是3-2，没有办法来越过浊水溪，但是这里面隐含的意义已经不太一样了。讲过去呢，伫台湾，你讲国民党第一派的想用。议员的一个选举内底，你讲台北市倒，你看阮台北市，阮即个拼甲喘皮皮。大家等一下，伊看到的，就是民进党的伫台北市，阮即摆嘛当二十三胜尔呢，拼甲喘皮皮，阮嘛二十三尔呢。但是你为台湾头甲台湾尾即个五都的一个选举，竟然有法度国民党130，民进党嘛130，已经很接近啊啦吼。过去若咧讲地方的一个选举哦。大家拢会讲国民党乌甲金甲合作伙，啊！但是呢，虽然伊个网路迄、那个买票迄、那个脉络吼，哎、欸，伊迄个通路几十年来建构了真好，但是从这一次为即个一个选举，你去遐看哦，国民党毋是安遐牢不可破啊！啊！但是我感觉足歹势，就是讲大家期待咪讲啊，你咪讲啊，大家看开讲。有可能摕到真好的一个升迁，啊是安那太安尼尔，太安尼尔。哦，所以我想咱海外乡亲可能大家感觉真失望的所在。但是我看代志，我较爱正面，我较爱正面去看待。我今日甲咱人伫陪咱的社长，啊做伫遐咧开讲的时阵，伊讲啊嘛好加载呢，嘛好加载是干赢两胜尔呢，啊若赢3胜的时阵，看要安怎？譬如讲，若赢新北市，搁赢开。啊！台北市输，后个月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要三选啊，对不对吼？啊，那安尼，啥物人要来选总统？到时阁大火落啊！嘿，火你知不知？你比如讲新北市选调的人，你敢会当讲啊无好咧？我看过来选总统咧，阁怪怪哦，无啥做着啊，安嘛怪怪哦，这毋是民意代表呢？啊，所以啊，那你个想？那新北市甲台北市总调，都真正像大家预测的4-0，
那你知道必说该转立算中共，哎，也怪怪的哦。啊，如果三个全部都上五比零，谁被人去算中共？也嗨嗨，我用钱给你来养。那么个怪怪哦。所以啊，正面来看待事情也不错。老天有眼呐、啊，虽然是三比二，但是以这个是以这个得票率的结构，其实已经快到50%，那已经得要过半。所以虽然经历过2008年民进党的惨败啊，但是新的主席来了，伊伫国内海外我较唔知。多了一份大家认为理性，大家认为迄个魅力，即、這个是过去民进党迄个草莽，甚至国民党咧敢警惕迄个暴力所无的，所以这是外加，所以即个主席袂歹，你知唔知？海外咱的乡亲时代，也感觉袂歹，甲主席甲拍波一下，好无？有人讲啊，迄软烧烧，干嘛咧辩论啊？会看口的，有人开始安尼讲啊。我甲伊讲，迄是你无私底下甲伊接触咧，你咧软烧烧，迄车袂袂，你毋知？查甫甲查某辩论都无搞，你知毋知？我咧以为咧接顺哦，我上惊伊接顺到迄查某的局处长，公司伊咱闹开，啊，甲接顺甲。伊在你顶，原来我哭出来，你就大输啊！你知不知？好佳哉，咱的主席无用哭的啦吼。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讲，这个主席，你唔要看伊安尼软软啊。这两这三年的时间，这两年外哦，民进党为政党轮替过，历经扁案，迄种打到趴在地底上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一路安尼甲阮人讲民进党啊，每一个。派内底真侪派系吼，大家那虎龙八彪咧，唔对吼，拄着小英哦，大家拢安尼心悦诚服，无简单呐。我甲大家报告，这真的是台湾人的福气呢。所以我今仔有早，今仔咱甲看有一挂迄个小红包吼，吼、哦、小红包咱主委伫遮咧笑，迄讲我会记起讲啥物幸福过好年对无吼？好好年是啥物？你知唔知？好年的女子年。查某年啊，大家咧期待讲今年要得到，今年过一个好查某年的时阵，明年台湾要得到会出头天啦，安尼好唔？不管任何人，什么人会当有对台湾带来搁较好的一个光景，搁较好的一个发展，这拢是好代志啊。台湾其实跟美国是零距离啊，零距离，资讯上是零距离啊。所以我用 PowerPoint， 我讲五都选举或者台湾，大家嘛知，大家媒体拢嘛看得到。迄数字是那 PowerPoint 底下，我拢无点动就是安尼。迄大家嘛拢总知。其实一个讲，要大家去做一个回想，讲大家慢慢啊，讲是毋是呢？会当呢？啊，会当呢？佮加一点仔信心走出来。有各位伫海外的拍拼，其实我们咱一直咧想讲，有各位的一个存在。大家在这会当呢，让国际看见台湾嘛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咱唔要看家己在这，要安怎让国际看见台湾？要安怎让世界认识台湾？话拢讲，无得甲恁认为讲，嘿，人拢有看到啊啦，人拢有认识到啊啦。但是要安怎让咱台湾走向全世界？一个即马台湾困难重重啦，这个才是重要。所以伫国民党统治，你甲看。台湾人即摆真侪人后悔啊！我来无代无志，伊选着一个马英九。你甲看马英九，伊伫2007年、2006、2007的时阵哦，迄是即摆败相已现呢。啊，无恁2006、2007甚至搁较以前的时阵，迄伫台湾啊横扫千军，真有魅力，你知唔知？啥咧国总，真啊人，咱应该会死讲，真啊底裤啊穿会使一直走，查某人看伊啊叽叽叫呢。我无甲你骗呢。那在台湾是这样子的，但是啊，就郑弘仪讲的，讲四马四驴牵出来溜一溜就知道啊，那个对吧？啊，冲我都要三当呢，闹亏。
外表看来袂歹啦，比阮即落是看来较有影较缘投，无毋对啦。啊嘛安尼尔，嘛安尼尔。我来讲海外国人较安慰咧，真正。啊，我要讲就是讲，即、這个政府伫即个五都的选举，甚至搁较头前的小战役，迄补选啦吼，国民党是一败涂地的。你讲台湾人民拢遐戆，迄我安怎想嘛想无咧？迄个小型的安怎捡到阮尔？啊，那大型的阮就拢输啊！想无啥有吼？你看台北市头，台北市，我去做议员，我即马第二届啊吼。我第一届入去的时阵哦，其实我是安怎去做议员？我本来做律师啊，我本来是讲，只看咧啊，做民意代表代表咱。啊，无咱来选看卖。我当初抱着这种心态啊，啊，拢去来选议员。啊，可是有咱选到啊，好运好运，去有咱选到，咱就讲，哎呀，即摆选到啊，嘛还好啊，表现一下。入去咱也嘛袂用做议员啊。入去我是讲，嗯，啊，谢长廷咧甲人选市长的时阵，规工咧讲人因兜咩水电费，来因兜甲巡看卖啊，无咧甲违建。迄讲乌白网友啊，收着，我因兜真啊违建，你知毋知？我一路一直甲拍。啊，尾啊，啊是讲。伫台湾人拢讲我谢世英吼，头家这拍袂落来，我来甲拍，哎、欸，去我甲拍落来，也毋知。啊，袂啊，我是讲，嗯，议员好啊嘛，应该为民好事，好好来监督一下。民进党迄阵就开始咧找啊嘛吼，啊是讲，迄阵规工想着是讲，要安那激励鼓舞咱的支持者，啊，乌白收收收，我最爱爬山，我是台湾国家山地协会理事长。我树林甲北投真侪山呢，毋是无山能够爬呢。但是我一上到目沙遐，我逐天去走伊因咧火山岳遐爬山，因为我一上到遐有一个猫缆，我讲这猫缆无得搞问题，来甲顺看卖啊。吼，强逆台风一个来的时阵，我去行入去吼，偌恐怖你敢知？我一看到吼，规路啥物卫生局的啦，警察局的啦。环保局的啦，自来水公司啦，我是讲规路咧，规山顶拢种人，啊，我一个甲行入去，迄阵咱个菜鸟也无人捌人，你知毋知？啊，就行去，嗯，啊，规路拢种人，这是啥物代志？啊，尾下拄着一个迄较早迄个捷运公司的迄个副总经理，迄毋是我拢讲迄个毋像伊啦，即摆做捷运公司的总经理。你看来我还甲拍招，哎、欸，议员好，我讲啊，你咧创啊，谢谢你的关心，我们都事情都处理好了。我讲啊，你即个若讲话，我都该听倒边的，台底机中不如因果。我从我甲遐一条封锁线，伊叫保全的你啊。我讲哎、欸，走开，我要进来。伊讲不行，啥物咧不行？那台北市政府也无国防，也无外交，对我来讲也无啥物秘密啊啦。除非好了，我常咧讲，除非恁市长伫遐咧洗身躯。我要甲伊偷看，啊不，台北市哪一个地方都有秘密，我就甲行入去，吼，全部人就开始拢撤手啊！啊，你好妖秀诶，慢慢啊爬去爬黄，你敢知？啊，咱慢慢啊跑来，较早起伫底啊，起到山头，还佫起到山半中央遐。我一日去，哇，规棚安尼，哪咧创啥物呢？哪人过星期吼，伫咧办丧事安尼，拢种磅礴啊！我一个掀开，啊，妖秀诶，一间乌人人啊！掏空地基，掏空。我是讲，我来要求我这路行，阿变喏。我讲，计讲要来开记者会，记者嘛爬袂开。嗯，还佫甲试看卖啊？甲记者招，记者讲要来，你敢知？哦，计讲全部山头拢种 live， 拢全部拢登电视媒体来啊。我甲讲要求伊停，台北市政府讲安全无虞，无停。无停，我一甲拍到尾讲哪停？啊，停落来了，一停就是年半，佮开六亿来修理。所以从那个时候，我就咧做议员，就是讲，我比咱的支持者较兴奋嘞。讲只要咱老认真，咱一定会当凸显对手其实憨憨啊尔啦。啊，就为猫人开始啊，哦，猫人开始，啊，尾啊台北市就最有名，佮炸无线嘛，预算328亿。啊，开始伊个开甲，咁要700亿，郑鸿仪常咧讲，啊，伊真衰，我讲的无去用过，啊，郑鸿仪去用过啊，因为阮吴先生即摆还袂验收，伊袂使加过，加过了我就袂瘾落验收，啊，伊想想的，过郑鸿仪较软，你知毋知？啊，怎啊大花帮全部拢甲过过落啊，啊，我就漏网之鱼啊。后来，尾啊，大家伊看到讲，阮咧拍新生高架桥，
啊，阮咧拍花博，全世界上贵个。一路啊，你注意去看，民进党失去政权这段时间内底，阮真认真，阮真拍拼。其实阮目的在创啥？在激励咱的支持者，咱有认真拍拼，咱有机会啦，咱卖失志啦。好，刚才佫来一个董主席啦，我拄仔讲过，真正是天佑台湾。伫民进党上车的时阵，伊将民进党怎啊甲带起来，怎啊甲带起来。啊，所以我拄仔讲小战役咱拢总赢，啊大战役啊，就五都选举的大战役啊，足可惜啊，咱嘛搭起着是两度。本地其实咱家预测台中赢啊，这应该大家海外拢知啊。台中是来本地要甲赢，因为较早台中哦，这伫遮讲的较无要紧。较早迄胡志强公关做到偌好，你敢知？媒体怎么拍都拍到这里而已，对不对哈？那这一次在五都选举的时候，媒体就全部把它披露出来啊。人咧中央咧行无好看啦，啊，行看一个久了，妈嘛喊喊嘛尔嘛，加加遐久，中央当然是袂使杀人的身体来开玩笑啦。就是讲，伊迄个形象未啊，媒体就没有那么保护他了。你感觉啊，会使啊啦，会使换人来做一个啊啦。啊，台中治理了也无好啊，咱讲实在。所以本来连台中我们是该赢的，不管各党的预估，台中都我们都该赢。那至少我们会赢三都。小英迄个新北市，南麦迄个政绩，我想嘛真有机会啊。但是民众的一个决定啊，这是予咱感觉讲。啊，真无奈一件代志啊！我常常去拄着雷倩，大家知影雷倩吼，国民党啊不，迄个啥行动的一个立法委员，哦，对我拢甲我讲，我们要感谢庄瑞雄，我讲要是有你来，我们要感谢我。又好佳哉，你一路一直敢拍，甲还有危机意识，倒出来登票。我讲啊，是安尼哦，逻辑是安尼哦。我讲啊，安尼我输你，我无法度甲你讲话，无法度甲你沟通。国民党其实在这几年。伊伫进执政，选情你甲看是马英九个人的魅力啊，真的是个人，他有魅力哦。你唔好怨妒，你唔好讲哎呀有魅力，无魅力选票还起遐济，他真的是有魅力哦。可是人总是会老啊，年纪会大一点，这个魅力到底还存在多少？我甲画上一个大问号。尤其这几冬内底，你讲。江澄慧连续这六届签了 ECFA 法以后，早收清单底给你元旦都拢生效了嘛吼，再来这个骗不了人哦。你讲让利偌济，你伫台湾签这个 ECFA 法了后，台湾即届咱实际上咱获利有偌济，即算会出来哦。袂使像你较早真用好难的用准的啊，讲偌济，爱讲偌济就讲偌济哦。那所以说。民众是不是有感受到？民众敢感受得到，还是拢财团客气？大家甲看这几天，前几天啊，菲律宾哦，迄十四个嫌犯呢，全部拢遣送去中国去的。迄台湾标题报纸是怎么下呢？马上司法主权啊，司法主权马上倒，这个在台湾很大的震撼力哦。你讲咱一个人，咱出来海外拍拼，还是讲你伫国内底啊咧拍拼？咱为着讲过三顿，咱的经济要搁较好，这拢合理的。我要加赚一丝啊，要家庭要较好，要较好一个未来，这拢对的。你讲 ECFA 签落，大家有影？既然都你签落啊，大家会期待哦。我看来安尼，较早收入一个月是10万，看过签落了，一个月变20万，这若有，大家会欢喜咧。你大家个骂无效啊！你管咱就个独派团体，我最袂爱讲啥物，你独派、统派，你啥物派？我感觉若有听这个土地，大家出来到海外有关心的，拢总是台湾派啦，对不对？有迄个意识形态、迄个价值观，我觉得很好，但是不能因为这样子，大家算总要纷扰太多，这也不是国家或台湾之福啊。所以大家伫外口咧拍拼的时阵，希望经济咱搁较好，大家咱过过较好的一个日子。但是当人你一想着讲，哦，我遐过去，我伫遐出世，伫遐大汉，诶，故乡台湾这个国家，我做一个台湾人，我愈来愈无尊严的时阵，你听到你会惊，你看到你会惊呢？咱这个政府确实有名，越没有越来越轻松，有呢。你看有伊的言行举止，你去甲看。
我要出来的时阵，会前两天，你看咱的政府啊，迄建言，咱这个姓马的先生哦，马总统哦，伊建言讲哦，以后对中国那边哦，卖讲中共呢，凶惊互误会，讲一边一国呢。但是你，我甲大家报告，差不多搁过两个月，还是三个月，即个纷扰就搁无去啊。伊慢慢的，佮慢慢来去讲，讲好，台湾是一个独立的主权国家。华晨辉伊嘛是台湾人啊，佮来选举要搞到佮有只甲你怪啊，你知唔知？台湾人真好骗，即真害。台湾人很容易原谅别人，咱太善良。善良是一件好事啊，可是常常善良去用怪气啊。恁讲呢？啊，戆哦，咱这先辈话人讲戆啊。所以啊，即个是。马英九先生，伊做总统这三冬，民众去甲伊检验，为每一处的小型的选举，对他的政绩是否定的。五都的一个选举，马英九个人为57%，即马剩42%，民进党已经甲就要过半49%。你注意去甲看卖，只要民进党若提名一个较好的一个候选人。较团结的候选人，民进党真有机会哦。再来剩下一个多月，民进党的总统候选人特别出来哦，特别出来哦，看是当头摸的，还是无摸的哦。哎、欸，你遐笑，真正就是安尼。我伫台北市，我常常咧讲讲，为烟斗的选到变迄落，选到迄落。为烟斗的，较早演员啊，开始大师，开始去竞竞一下，讲看会咱较烟斗的无效，无看有较有能力的，较有魔力，适当认落嘛输。伊讲啊，这有头毛烟斗也输，有头毛也输，无叫一个无毛的输这张落，嘛是阁输。所以我才想无播，讲台北市民到底在想啥？迄真歹，真歹努力。慢慢我们会发现的是讲，一对民进党信赖感不够。那你不看我娘咧，有些气压压哦。我做一个律师，我真专业。我做一个议员，我真尽职，叫做为民喉舌。但是气压压，它不是主流诶。有些恁看起来爽尔，你敢不知？有人讲，怎么那样，那么凶，好讨厌哦。嘛，我即款诶，你知不知？真侪啊。那个是在一个面相。啊，我做民进党台北市党部主委诶时。哦，我迄个霸气拢无去啊！我迄只要我当员同志来，拢阿叔阿姆安尼好，我偌有谦虚的，你知唔知？因为扮演不同的角色，无同款的一个角色啊。所以我要讲的是讲，佮一个话会了，民进党的总统候选人他就会出来咯。只要民主进步党有够团结，在这个气氛之下，我伫遮来请教咱姐姐，咱海外时代。您对2012，您有信心无？有啊。讲真诶，讲假，真正有信心诶吼。我敢给他拍一下，好不？信心是来自于自己啊。您讲，我讲海外甲咱国内零距离，只是海外少了一份临场感而已啊。那都啊，咱注意在讲的，讲还得全民调，哦，啊，搞得大家好像不舒服。我给大家还原那个现场的实况好不好？民进党中执会在开的时阵吼，我本身中执委啊，在开的时阵我趣味，你敢知？在开以前，我台北市东部，我的执委会通过一个叫做，迄我调底的，叫做总统立法委员的选举。必须要有党员的参与啊！我们正式做成决议哦。所以中执会在开的时阵，有三个人要求，讲总统甲立法委员的选举要有党员的投票。第一个叫像蔡同荣，第二个叫像李秀莲，第三个上你知不知？庄瑞雄。所以人较早讲公妈派，即摆叫公妈孙派，你知不知？啊，但是咱的。咱是希望讲党员会使来投票啊，啊，但别人意见甲咱不共款啊，别人的意见不共款，咱得爱去问伊啊。啊，你为什么主张党员不能投票？
我就要讲清楚了，他有没有他的高度，有没有他的前提背景，有啦。就是讲，伫2008年总统初选的时阵，大家都会记得，迄阵2007年就咧初选啦吼。迄个时阵，党员投票，甲今麦搁伫法院啊。尾啊，台湾高检署发一个公文啊，伊讲只要代缴党费，就是人头党员，人头党员就是贿选。哇死啊！你安怎？大家敢知影？台湾，我唔知海外经营。台湾自主缴费的党员占偌济，你敢知？互恁摇，啊？较卡这一数啊，15%，无甲两成。从十个内底，家己缴，咱两个家己缴尔。啊，其他是毋是叫做人头党员？就属在你讲的啊。拢无人，我拜托人缴的，家己人拢要甲替你缴。你得问你自己，你的党费是不是自己缴的？啊，这个很麻烦，很麻烦。就是讲，啥叫人头党员？不是你家缴的，别人替你缴的叫人头党员嘛，对不吼？啊，高检署跟你讲，人头党员别人给你代缴党费，这叫做贿选。嗯，啊，人就是跟你缴，就是叫你转给伊啊。哦，你是哪要共缴？你就是叫人转给你，你哪要共缴？听起来有一点仔道理，知不知？啊，这人啊，这第一人，无出来算当然无问题啊，抓你袂到啊。第二项就是讲，如果你来投票那一天，你是坐人的车做回来，要死我，讲安尼也算，这不合理啊。所以说，会去争论的原因是什么？怕赞成全民调的人认为说，这个国民党尤其柯建铭，伊讲。你唔知影国民党的恶毒啦，伊到时用司法甲你追杀啦，一定的啦。伊安尼苦口婆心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即我拢全程拢伫个。我讲袂使啦，我顶党部经营，党员敢若缴党费袂使投票，我等于我也会交代。喂，我讲我甲李副总统，我李副总统他的主张太过寂寞，我一定要声援他。结果李副甲吐槽讲，我一点都不寂寞，我告衰。啊，我要讲的是讲，僵持不下，整个案就到林权会去了，就去到林权会啊，吼。林权会的时阵呢，三个案，歹势中央案，我拢反对，我拢反对，但是人别人赞成啊，这个案通过啊，各言而志啊，啊，我敢会使讲别人通过了，袂使，冰刀，一定要党员投票。总袂使安尼吧，大家希望一个团结啦。因为我要听，就是讲你主张全民调的人，你要给我一套理由。所以这个案小英想衰啊，我甲大家报告，小英想无辜，你知不知？民进党大家都知影么？国派那火龙霸标的，小英哪底啊？底中，你讲这案敢小英的？咱天龙讲这案跟小英拢无关系，本来是要像不分区是要民调跟全国党代表来投，对不对？新潮流跟陈胜文是这个案嘛，我极力反对啊。我讲安尼也会选，安尼我以后来买党代表的话，啊，所以这案无关。尾啊，林佳龙伫商庭，咱阮咧休困啊，休困时间拢叫商庭时间，大家见了身啊，你知不知？林佳龙啊，发一个案出来，提名委员会啊。当火鱼，知不知？啊，林亚文大雄呢，起来支持第二个的成局一个展位，讲嗯，我们对这个主席应该是还有信赖，不要想想，我们应该可以当信赖。我本来想要因超好，你知不知？我哪无反对啊？混起来这样哪打拢过啊？大家都以为是个共识，后来他才讲啊，要死我，是林佳龙临时发难的。这个案就是这样来的。但是不管如何啦，你甲看我。伫电视上常咧哀吼，哀讲无钱啊啦，啊党员唔来缴党费啊啦，啊小英家讲，哎、欸、你卖规工工唔咧讲党费嘅代志好唔好？讲甲看下要还是，啊尾下做一个人要退党吼，我拢甲因讲，我讲我党部干呐接受入党，无咧接受退党嘅啦。啊要退党真简单呐，2000，2012年来赢，要退拢互恁退啦，你好唔好？
哎，大家搁听下落，你知不知？慢慢啊，慢慢啊，扛，慢慢啊，高声，会搁真侪人回来呢。啊，我甲听听的时阵，唔是咧气啊，唔是讲什么三百块咧安怎，没有受到尊重那个感觉啊。咁我都无输着尊重啊。欸，我伫总指挥，我本来开始讲的讲，欸，啊无嘛，比你淡薄啊，互阮一个好唔好？万无无万少啊，无十趴嘛好。党员投票十趴就好，柯建铭就开始伫遐哀啊，啊你唔知啦，迄外危险，国民党偌恶毒个，所以我拢硬解释讲，啊，咱这个案拢国民党个阴谋啦。咱个支持者为生气，到尾也变塞奶。咩我听听啊，拢咧塞奶尔，国内部分啊，讲阿麦来替什么党，做伙来拍拼啦，替党，你偌爱登去票哟？我还是今年是拄啊。这个选举的方式，今年都要无用党员投票，也不是永远无啊啦。党职咱嘛是搁有啊。等到有一天，咱的党费的缴交方式那改革了，大家认为可以了，咱过来党员投票也很好啊。你搁看去年啊，咱当咧找的时阵呐，阮议员咧选举的时阵哦，都已经。全民调啊！民进党当下的时阵，我来讲，找无人选呢。佫啊，甚物爱佮拜托人选呢？佫啊，甚物党员投票？你用投出来，叫你去选，你又讲阮破坏。所以我要讲这个意思，就是讲，其实大家拢有共心，啊，可能这个过程没有觉得没有受到尊重，没有受到尊重。啊，这拢甚物人？这拢阮家的全代，阮家。我来打，加上面的小英，那小英想想衰啊，都唔是伊我都控制啊，所以我来，我家己本身做中纪委，甲林权瑞我拢在场，所以我伫遮简单的，甲咱海外咱在乡亲时代来甲大家做一个报告。重点是要创啥？重点是咱这组的人选出来要安怎赢？你要看我开玩笑咧，佮国外会出来，咱现在无讨论国民党，国民党也着佮讨论，国民党一定马英九继续连任的啊，伊是要找哪一个副手来搭而已啊。那重点是民进党到底是讲要咧过女子年、过好年呢，啊是迄个无头毛光光电话球啊，有人甚至会烦恼咧，要佮像2008咧去夹无？我大胆伫遮来大家报告，我问一下，恁认为敢会夹？无可能嘛，想嘛知。小英如果出现，一定会改一锤护手嘛。2008年的经验也告诉我们，不一定要出现的人跟没有出现的人去底下咧搭来搭去啦。啊，那三组边啊搭，咱来就只有咱一组，啊，到时什么人出现咧，咱来就互动动。所以选择权要是伫出线的人的手里嘛，吼。所以这合理。你讲哪冲冲冲过关，伊个要找小英，那慢慢你个强迫，两个人无一定爱下嘛，人甲人头都一定会下，政治上有啥歹讲呢？但是，咱有顶一次2008年的经验了，国内即马支持者嘛袂使，互恁讲恁两个出来底下底党内初选。恁什么人一组出线输的人，你话要变倒，支持者是唔肯哦。所以民进党再来是团结台湾，打赢这一场选战，这才是上重要。我想，咱海外咱这乡亲时代，你的期待甲国内拢总同款啦，对不对？对。咱拢总在期待，咱拢总在期待啊。啊，我唔知影大家较倾向，大家我无方便啊，我无方便，我简单讲一下，啊，恁是哪一派？大家拢讲台湾派，还是台投机？嘿，你把人选出来啊！台湾派，赢一派。恁会赢一派，啊，恁认为什么人较会赢？我想了解一下台湾。查甫啊，查甫的。查甫的哦，哎呦，女人查甫人出头天就对啦。有信心啦吼，安尼我对你好唔好？
哎呦喂！这开玩笑啦，这拢总袂歹啦，两组人人选拢袂歹，大家其实跟国内的看法，我们也都有去做一些分析啦。两组人拢总袂歹，我必须要安尼讲，因为我是台北市东部的主委，我袂使到海外来讲一讲，回去我变剑拔。两个都很优秀了，因为我期待，我们期待，我们2012，咱真的会当打赢，这个才是重点，这才是重点。啊，所以我知影，这届诶总统候选人诶一个过产生的过程内底，大家去，大家情绪上受到一点干扰，这纷纷扰扰。不应该海外支持者，甚至不应该咱国内支持者，大家底下造成大家的不愉快，这拢总是阮民进党，阮家己本身，阮这专台，阮爱来承担这责任，是阮无将这过程讲了真清楚，去让外界去做文章，讲哦，你甲看啦，恁这对党员拢总无尊重，笑的，甲一个党咧惊你当票，你偌爱当？一人家给你等五年也无要紧，但重点是你在等迄个过程内底会出问题啊，惊是惊伫遮啦。我所以如果大家认为讲啊，民主进步党伫国内啊，即个选举一个方式，互你感觉无爽快的所在，我代表民主进步党甲大家回击的。啊，但是民进党总是爱行落去，民进党总是爱伫一个月后产生。总统的候选人的遴选出来，咱希望这个过程内底没有受到任何干扰。咱希望2012总统候选人可以去打赢，我们不希望带给他任何一些负担，所以咱共同来承担这个责任啦。其实社会，台湾社会内部的期待跟海外的乡亲，大家的想法，其实看法。也不会相去太远了。我都讲啦，我讲其实是差一个临场感尔啦，啊无实在是真正零距离啦。你去甲看台北市，咱台北市算首都。你去甲看即届一个选举，科长收啊，处长收啊，局长收啊，在这个过程里面，连秘书长下台。副市长也下台，结果选举我嘛是去选输伊呢。为了讲庄瑞雄，你也要真头拢变哪个跑落来？我讲跑落，我该选倒啊当。跑好拢变跑落，我该选倒啊。但重点就是讲，一个执政的团队，从你看那个基层的官员，到他的副市长、秘书长是足大呢，啊，到副市长，这拢落台呢。选举哪个选输伊？选举个人个算输伊啊，这个代表什么？确实有影，阮来检讨。我们在台北市不是主流，我们受到人家的信赖还不够，而且那一颗子弹太恐怖了。那到底两颗还一颗？我你讲来，我都唔知啊。卖讲恁啊，一颗还是两颗啊？恁嘛唔知，我都唔知啊，恁会知？啊？啊？所以我意思就是讲，我意思就是讲，你讲要追那个真相，有时候真的是很难，那很恐怖哎。以后的选举大概拢出现这种子弹，明年会不会出现？会。想好就买啦，你会用啊都变惯例去啊，变习惯啦。迄唔通，迄真的唔通。但是咱大家赢啦，对不对？这个是重点，这个是重点。所以你甲看。民进党伫台北市，阮哦，阮毋是主流。阮不管是语言，毋是主流。因为我伫遮，阮无法度像各位到海外了，英文写写去，佮讲甲遐尔啊优雅。阮连语言都毋是主流，阮连迄个行为模式嘛毋是主流，不了连阮的笑容嘛毋是主流。迄姿势都无共，咱笑人都袂爱咱这个姿势哩，这真麻烦，你知不知？
我很细心去观察台北市哦。真正，台北市你注意去遐看，咱台湾牌捌赢过无？唔捌。陈水扁赢是三个人在选，陈水扁如日中天的时候，那政绩八成外吼，足恐怖吼，大家拢满意吼，啊做甲讲哇，这个才有魄力。批了认真，陈水扁来个认真哦，四十万，你偌高？咱拢唔是主流，咱若笑到台湾人，我笑到足古锥的，人讲眼头无水准，哦，嘿，是所以讲要叫迄主流，台北市主流，变来变去咱看无，所以足艰苦做咱家己，坚持咱的价值观较实在啦，对不对？吼，好加载。台北市奇奇怪怪，何解在越往南走，找到那个我们的那个气味，较同款的一个所在。何解在选举时安尼，台湾头甲台湾尾票夹开呢？啊，无人拢要用台北市来定输赢的哦。我甲你讲啦，唔免恁家是第一代、第二代、第三代，才后壁那个一定要来移民啊，你知不知？真的。所以现在。民主进步党在2008年政党去用轮替了后，他真正那个浪从南部一直这样上来，已经到了左水溪，到了台中。这一次本来很有可能台中就把它绿化掉。基层五都选举议员的选举130-130，这是很恐怖的哦。你讲阮在台北市，阮去用八仙过海，偌闹鬼，你知不知？40%讲客流的席数讲是零啦、啊，我想到嘛讲我咱来卖6-4，无嘛过来3-7一个对无？没有，迄台北市民在想啥？你嘛唔知。所以我讲，阮爱较谦虚的，我们没有受到市民的信赖，咱爱家检讨家己啊。无你规工去甲叫国民党无效啦，国民党伊个骂你，逐工去甲干叫伊嘛袂听，我做你去叫啊，嗯。你愈骄傲，你家己形象愈歹啊！咱煞变边缘人，你知不知？不如咱来改变咱家己，咱来团结咱家己，我们力量会更强。所以，我拄仔咧讲讲好佳哉啊，招一个魅力小英出来啊！这个董主席，我第一届选举的时阵哦，我无支持，我支持辜宽敏，你知不知？我是讲伊老伙仔古锥啊，我怎啊甲断落？蔡英文是谁？我也不知道啦。我讲一句实在啊，我那阵拢嘛邓辜宽民。啊不呀，蔡英文做着董主席了，哎呦，这两个真有魅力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来甲观察，佫真好呢。这个董佫会敢带佮佫另外使，你知不知道？所以咱感觉真感动，真钦佩伊啊。那女人当家真的也不错啊。那以前你看看王跟王騎馬在收台，都也查甫的，武士刀拿起兩隻馬，哭哭哭哭，把你一直張，對不對？你看看這人生戲劇若沒有張力，就一個查甫的媽媽就拿一隻大刀，還有一個查某跳起拿一隻刀蓋台，好，這樣多趣味的，對不對？啊，佫若太赢，哪会搞哦，对不？啊，这是拢个人的期待啦。迄无头毛的冲冲冲起嚟嘛，袂歹啊。哦，两个我感觉拢各擅其长啊。只要有得到台湾人民的信任，啊，只要大家觉得他不错，不管安怎，我拄仔讲过，台湾目前国内是袂堪密。你任何一组人，你初选甲人选输人，你要冰倒，夫妇的准无算。迄、那个杨秋兴模式是袂使阁走出来啊呢？咱无用阮啊，对不？海外乡亲无用阮，安尼即落情形发生啦，对不对？有。然后这个我已经回去会向两位候选人传达。我爱传达，我伫台湾我算啊很大的诸侯咧。我介绍我啊起兵造反叛变呢。袂啦，咱大家去做迄个戆代志。咱是讲要怎么样尽最大的努力，
让各方人马团结在一起。大家说我谢戏了，我也不一定要做谢戏啊，我要做台湾这个啊，我那是标准的误入丛林呢。我较早阿伯，我较早阿伯去做议员的时候，我咧做律师啊。我逐个月咱摕钱给阮某，啊，我咧做议员了，阮某甲我讲，老公，啊，你怎么当议员都没有半毛钱给我呢？我认为他这是一个舞台，咱来发，来发挥啊，人生嘛。当当你无钱的时候，你来赚钱；当当你生活会当过的时候，咱就讲无，咱来做一寡代志。我当初是这样想。尤其我若想到阮台北市即摆零，我感觉shame耻辱，真正。要安怎去甲做一个突破？各位，我即摆讲到一个重点嘛，即个咱总统也讲过啊，总统你放心嘛，咱只要若团结做伙哦，咱着记好条，初选了选输的人，你免想要甲变倒。到插旗啊，你嘛就来插旗啊！那会使你选输了，讲哦无，我无选正，安尼我无啊，无爱伊啊！天啊，敢闹安尼对不对？啊，咱这唔拢见头的，我大家伫遐咧，大家伫遐咧斗加油，大家伫遐斗英雄，唔拢见头的。天底下哪有谁生下来就该他当总统的？我当副总统我不要哦，我要总统哦！天啊，敢哪样安尼？袂使嘛，对不对吼？公平竞争。输的人，人若无免叫你做副手，你就是爱用刀下手。我这不是在替什么人讲话呢？这整个台湾派人，大家给你斗收听，大家出钱出力，哪是为了成就任何个人？那是要希望讲，把这个政权无能的政府，赶快把它终结掉，把它轮替掉，看台湾会当走出一条搁较好的路无？看台湾会当搁较有尊严无？民进党曾经捌犯错过，但是咱有反省，咱无需要别人甲咱管，咱的人搁起来，咱要比过去搁较好，我们要往前出发，咱要搁向前行。就算咱曾经将全部希望放伫一个人的身上，无达成，甚至到尾啊，咱认为讲，哎呦，真闹亏，做了无好，无要紧，一棒接着一棒。欸，咱有第二代，咱有第三代，咱有子孙呢。台湾要继续行落呢。所以当咱台湾政府，予人感觉讲即马全部都在亲中，就讲台湾慢慢主权在流失的时阵，当然台湾人烦恼，海外乡亲恁嘛烦恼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到老烦恼，咱着做伙团结起来，足简单嘛，唔免牙签嘛，用选票就会使啊，足好的机会呢。搞不好会有甜美的2012呢，大家再加油一下好不好？真的有机会哦！哦，这是总统的部分，立委呢？再来，大家会看到五都里面很多立法委员会从议员去产生，为什么？譬如讲，在座恁三个做过立委。啊，顶一撮选无掉，顶个民进党上车嘛吼。啊，因三个做议员，这三个立委，啊，这个走去做生意啊，啊，这个可能拄啊失志去啊，临时即马党形象搁较好起啊，因两个话要选啊。啊，这三个靠拼到即马，民众讲肯定因深扎根基层，民调做出来，这三个哪会掉？这两个讲无了，什么都在跟我抢。我做过立委，我是顶撮歹选无掉，即摆好起来，我嘛要来选。结果现在民调显示，这三个才会上。那你怎么办？但如果你是党中央，你怎么办？真困难哈、哦。这也是宝贝，这也是宝贝啊。可是这个叫后起之秀啊。因三个讲无，大家来做民调。你知我也袂使了，卖了，你卖算了，你让我啦，阮都已经做过啊，很麻烦。五都会碰到这个问题啊，新秀上来了。民进党伫过去大家知影，
我卖讲工人，工人拍摄。你到某个地方去经营，去养蒜，蒜捡讲工被讲底下生根，蒜刷拍拍屁股走人，算输吗？这个对那一个区会留下不好的印象。这大家嘛知啊，嗯，安尼混一日就走啊，蒜捡唔是讲你要大家生根，算输的走去啊。所以大家在媒体上也看到了，说我要参选，对不对哈？我要参选。好啊，有人开始讲啊，你议员做好得啊。我伫遮请教咱台湾乡亲时代，大家认为我台北市议员表现了小可可以使，拍拨我一下。啊，我敢一定爱留级。讲我的区树林甲大同，我原来的区。如果我要参选的话，我没有背弃大家哦。议员的选民是恁，立委的选民嘛是你，我是就地只是升级，来让更长理，来让个监督台湾更多的事务安尼尔。啊，结果，你就讲，我要来你这区选，啊，我也欢迎，不管你从高雄来。或者你从北区来，你从金门来，啊，你从马祖来，甚至你从海外来，我觉得都欢迎你啊！大家有一个初选的制度嘛，所以我们那讲，我曾水荣甲恁这位北区来，我甲恁初选，只要我选输，我全力甲恁大家互选，我甲恁倒找一寡银钱来，甲恁倒互选。啊，万一若我初选我赢，应该我为党来征战，阿你有功德啦吼。即摆有人甲我讲，啊你专心做你的议员做好就好啊，那议员哪选煞尔？啊这个讲话如果成立的话，安尼以后选掉议员了，注定过当就是拢总爱选立委呢。那议员永远你就只能当议员呢，这也怪怪的啊，这嘛怪怪啊。所以我一直在想讲，要安怎去甲突破？所以我们那个要参选的人讲，我讲足简单，咱安尼动有动的机制，咱对手叫做周守训，恁哪有人赢伊比我较悬的？恁选合理吗？咱是为着要赢，要突破嘛。啊，有人讲啊，庄立雄你爱让啊，我都是阮家的，我去让，要安怎让？所以我是认为啦。这场的一个选举，我都各位不要意外，都会出现直辖市的议员出来参选。啊，你拜托大家唔好去甲怪，我算吼先来试水温，先来可能做一个把去用写写呢，阿别人压力也较减轻啦。但这没办法，这是为了选赢啊。我们要去突破，我们要去突破。你讲其实。政治是安尼啦，你如果不去在地经营，你拢要找政治明星，政治明星来很好诶，刺客很好，我觉得很好啊。但是你想刺，没有把人家刺死，你要经营啊。你别让刺一刺，我再见，我不要了，这样不好。在地经营，如果你没有去好好的经营的话，可能就缺乏一份感动了。所以。嘛，有人开始讲，啊，你个人做事都无注意啊，你要搁人选？我甲大家报告，大家很有兴趣。其实我从来没有想到有一天我会跟我们郑主委一样，我去当主委，你知道吗？大家有想要听这段无？嗨，我甲大家报告，本地台北市我们在找谁来选主委？迄阵我去找周伯雅，周伯雅讲，你给我两天的时间，我考虑。迄个两天后，伊讲伊无爱选了，火气啊，你知道吗？他大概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你们要找人出来选？我刚不是交代过了吗？小英上来把民进党带上来，啊，但是呢，最有的，哦，我得拍些公的人啊，啊，规工的乒乒乓乓啊，吼，你怎么办？这也不是办法，中央跟地方不同调也不是办法。哦，有扁担没有错，但是大家还是要向前走啊。啊，所以
大家就甲我讲，我无伫个哦，迄天我无伫个。尾下人讲，啊无庄瑞雄选，伊无伫个，咱推举伊选，讲我选。啊，我嘛唔知影，我怎啊落？我讲，啊，总尾也歹选啦。伊讲，啊，你选啊，我无爱哦，我选，啥物变我选？啊，恁就甲我怪，你知唔知？你讲啊无报名伊五十万，阮大家甲你叫。恁怎啊替我穿好啊？你知唔知？我讲无爱，我无时间让做，我袂让做。伊讲啊，大家甲你斗做，我是讲真个也假的。不是我贿选是我去买才有贿选的问题啊，那是报名费，别人帮我去交报名费。哦，我也懂书，啊，大家其实想法都很简单呐，希望民进党赶快起来，大家拢总有迄个苦心嘛。啊，我嘛讲好啦，既然大家有这心，承担，那可以承担。当初是这个原因，啊，后来我当选台北市党部主委以后，嘛都要供奉其实啊！我咧拍猫蓝，咧拍文，我咧拍文湖线，咧拍花博新生高的时阵，都要变民进党台北市党部主委咧个拍。他说也有人讲说，他膨胀起来嘛，讲哎，这个五都选举类似有一点我在当总干事的那个味道。在台北市虽然力道不大，但对南部、中南部有影响哦。遐本地的人较强的所在，但是人我一开始想讲，看伊夭寿，台北市遮浪费，讨债，钱遮尔啊济，你遮尔啊济，我这是迄个过程啊。所以我的期待啊，总统会当赢，我期待讲咱民进党伫台湾立法委员的选举会当大跃进，至少阮台北市，吼，大家转去到台北的时阵，卖讲台北市无半日未去用八仙过海，迄招老亏的。什么人有能力，是比较有胜选的把握？民调出来，因为初选的机制嘛，我感觉得什么人去算啊？这个足正常的啊。所以你看，我看到国内报纸里啊，讲开始讲什么谢系内战，哇，我来是足艰苦的。哪是什么内战？哪有必要内战？我做什么？我未必要算的人去算啊！你若认为较高算，你去算啊！迄是讲我做着这个主委，我认为讲，台北市万一如果还是零的话，那真的是让人家感觉是很伤感的一件事情啊！大家嘛讲无民主对不对？什么台北市咱无半席的立委，所以我们哪敢留迄个机会初选？万一啦，我现在各方压力很大，劝退一大堆啊。我简单，底下劝告咱姐姐，咱台湾黄金时段，我会使来个升级一下未？恁讲的哦啊，恁讲的哦。啊，其实这小事啊，这个小事啊，总是有一个机制啊，吼。重点是讲，咱为五都选举了，来看这个规个台湾未来2012一个发展，我们真的是看到契机啊！我人讲个时间在赛跑，我本地认为啊，我本地认为讲，民进党在2012真的有机会吗？我本来是怀疑的，跟各位讲，我本来是怀疑的。恁大家在美国住久？政党轮替，大家感觉咱咧家常便饭呢，啊，无啥啊，轮替就轮替啊，对不？应该啊，但是伫台湾，咱好不容易去钓到了、捡到了，搁用轮替掉，我们认为很不应该，还用轮替去。啊，确实，台湾很特殊，台湾很特殊，在美国轮来轮去觉得很正常，在台湾轮来轮去，很怕自己的国家被人家轮掉。很怕自己的国家变没有了，这是咱的一个烦恼。所以，咱各位海外乡亲士大，恁伫台受了咱国内人甲恁尊重的原因是伫遮，恁伫外口，但是恁对台湾的关心，大家去感受会到。咱家己拍波下者好不好？所以，台湾这一场2012的选举啊，我们真的有看到希望，我们有看到希望。这凭良心讲。但是这个看到希望哦，本来咱本地是想讲，哈，这个政有够烂，有够熬，有够含慢，本地是拢唔望这个，
本地看到是讲对手太熬太烂，将台湾强要卖去。其实这嘛是选举上重要会赢的一个原因之一啦。但是咱不只是安尼，咱阁出现咱真好的人选，真诶，有外家甲咱斗加分诶，啊嘛有足冲诶，啊冲南冲北冲来冲去诶，拢总有。但是我还是要在这边，在结论 Q&A 以前来讲的是讲，不管什么人出线，咱拜托咱来发挥一个监督的力量，袂使互输的人要画冰刀，安尼好唔好？就是爱团结，你赢，我认真甲你拍拼，替你拼。跟你鬥拼，鬥互選，我贏，拜託，兄弟的精神拿出來，做伙來拼，不是為了國人，這樣不但是圓滿，這樣不但有機會，對不對？這個很重要耶，真的很重要耶，大家不要以為，啊，這說這大家也都總知，我說過了，台灣美國零距離，但是少了一份臨場感，我們看到了，我們有看到危機啊。但是我们希望把它变成是一个契机啊！咱这家己人，你才家己讲嘛，吼！反正大家嘛有担心的嘛，嘛有烦恼的一个所在啊。所以我希望遐代志拢未发生，咱希望大家到时会欢欢喜喜的迎接2012。团结都有机会啊！咱讲团结要赢得真困难呐、啊，何况是你没有团结，甚至于你是分裂呢？所以我为咱规个五都的一个选举刷了，未来台湾从政治到底是变安怎？讲结论足简单，搁过外月大家都会看到。无得甲看到的迄组是你期待候选人哦，讲过好年的查某年的吼。无得甲是你看到的充满了光芒，冲冲冲无毛的，啊这嘛袂歹。但是不管安怎，因一定要团结做伙。不一定要搭档，但是一定要团结，一定要打拼，因为咱有感受听，咱不是笑的，你知不知？他们就是我们的代理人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们把希望放在他们的身上，但是不是要成就他们个人，是我们要赢回台湾，我们要让台湾有更好的出路。感谢大家，谢谢，感谢。那现在我们就。咱简单，咱无所不谈呐，好不好？